我们酒店所的展柜，这些呢就是我们公寓酒店所这边卡密版的卡密加人脸识别，这一系列就是分体酒店所。我们酒店所分3种材质，有锌合金材质、不锈钢材质，还有铝合金材质，分别出往东南亚市场。这一个展柜是我们的房门智能锁，按照款式来分呢，我们有欧式的款式和现代款。现代款可以增加猫眼功能，这一系列都可以联网通通和涂鸦 WiFi。这一系列是我们的玻璃门锁，基本都是铝合金材质，可以涂鸦联网。这是我们半自动系列，分材质上面分铝合金和锌合金。这边是针插芯，钥匙在下面的是假插芯，可以升级为猫眼功能。我们可以联网涂鸦 WiFi， 通通联网 LoRa 433慧享家联网，可以出口东南亚市场。这一系列是全自动智能锁，可以增加猫眼功能、人脸识别功能。这边是紫金麦、掌静脉功能，这边是CNC金标。嵌入式，嵌入术可以分为基础款，增加猫眼功能、猫眼加人脸功能。我们全自动系列的联网方式可以选择涂鸦和优质云家。这一系列都是欧式的大门锁，别墅锁，可以带下拉手。这边是铜锁，全铜镀24K 真金，中间这一个也是全铜镀24K 真金的房门锁。这边是滑盖的，全铜镀24K 真金，大别墅锁也可以做涂鸦联网方案。这边是欧美市场呆锁系列的产品，这边是触摸式带把手下压，这边是呆舌触摸全自动，可以增加指纹。这边是密码按键加钥匙，密码按键可以增加指纹。这边是球锁，就是在国外的话可以直接替换球锁，有指纹、密码功能，可以联网涂鸦 WiFi 和通通联网。产品是断桥铝系列，适用于东南亚市场和欧美市场，铝门、窄门都可以用。我们分2种材质，铝合金跟304不锈钢，还有全自动系列，可以人脸识别，也可以涂鸦通通联网。这是我们的指纹柜锁，可以分方形和圆形，嵌入式，也可以适用于办公抽屉使用，方便简单。我们也可以选择蓝牙联网方式。